这几只挡路鹅啊，是因为有土司他们全部都爬起来了，一堆还从那边冲过来，你看，一堆跑步，快跑，快跑前进，来快跑前进冲过来，还有小只的，小只的跑起来还真是笨蛋的要死，很笨的，他吃面包，他们都喜欢吃面包，对。Yeah, good.